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。今天是大年初二，初二是回娘家的日子，可是今天我们可以聚集在神的家中，一起来领受从神来的话语和恩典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大很大的祝福，因为我们原本不是同一个家庭出来的，我们甚至是不同的国家，不同的民族，但是我们今天是因着主的爱来到神的家中团圆，一起歌颂赞美我们的神。相信圣灵现在就在我们当中运行在这里，联络我们，并将神的心意能够向我们来显明。所以在正道之前，我们先一起安静我们的心，来到主的面前祷告。亲爱的阿爸父神，你把我们从不同的家庭中召聚在一起，在你的爱中，我们成为神家中的一家人，享受从你而来的爱和恩典。今天当我们坐在你宝座前，我们可想聆听主的话语，享受在圣灵中的合一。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名求，阿们。好，我们一起来诵读今天的经文。哥林多前书二章一到十六节，请弟兄来读单数节，姐妹读双数节，所以请弟兄请。因为我曾定了主意，在你们中间不知道别的，只知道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。不是用智慧委婉的言语，乃是用圣灵和大能的明证。然而在完全的人中，我们也讲智慧，但不是这世上的智慧，也不是这世上有权有位将要败亡之人的智慧。这智慧世上有权有位的人没有一个知道的，他们若知道，就不把荣耀的主钉在十字架上了。只有神借着圣灵向我们显明了，因为圣灵参透万事，就是神深奥的事也参透了。我们所领受的并不是世上的灵，乃是从神来的灵，叫我们能知道神开恩赐给我们的事。然而属血气的人不领会神圣灵的事，反倒以为愚拙，并且不能知道，因为这些事唯有属灵的人才能看透。谁曾知道主的心去教导他呢？但我们是有基督的心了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进入今天的经文之前，我们先从旧约圣经中来思想。我们来看神在世人眼中看会是一位怎么样的神。或许我们未信主之前可能也是这么想过的。从圣经一开始，亚当夏娃吃了善恶树上的果子，
那么上帝在撒旦的面前似乎呢就是跳掉了 OK、啊、请同工 OK 好，上帝在撒旦面前似乎就失去了他在人心中的地位，世界上的人和所有的被造物都在撒旦的手下。虽然以挪士之后人们开始求告耶和华的名，但是世界上人充满着罪恶，罪恶满盈，神的心很伤痛。所以我们知道神只能用洪水亲手毁灭了他所创造的，仅留了挪亚的一家人。但之后的世界我们知道仍然是被异教之风所掩盖，于是神呼召了亚伯兰离开吾尔到迦南。神虽然应许亚伯拉罕万国要因他蒙福，迦南地是属他的，但是亚伯拉罕在离世之前不但没有看见，而且他的后裔还在埃及被苦待430年，成为奴隶。好不容易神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，离开拜偶像之地，但是在进迦南之前40年在旷野，只能吃玛拿、鹌鹑和磐石出的水，只能靠云柱、火柱引领。族人中间有着许多的冲突，许多人不服摩西的带领，不服神。最后能进迦南的人，除了约书亚和加勒，只剩下在旷野出生的以色列人。进了迦南，以色列人没有能够赶出迦南人，再次被异教之风影响，心中没有王，个人任意而行。后来即使建立了大卫王国，很快的国家就分裂为南北国，所有的王当中能够被称为好王的没有几个。那么当初摩西传的10诫律法典章不再被纪念，好不容易被一两个王找出来，又很快的被遗忘，甚至呢有，不好意思，这个投影片，那请同工再帮我 OK。甚至有王把外邦的神引到了圣城来敬拜。那么先知呢，多次多方的传递神的话，但起不了作用。甚至神兴起外邦来毁了自己以色列百姓的国，将以色列人分散到各地，最后终于有一部分的人回到了迦南地，重建圣殿圣城，但是没有自己的国家，被罗马帝国所管辖。我们用不到3分钟的时间，我们很快地看了一下神百姓的光景。对不信主的外邦人会如何看这样的一位神呢？他真的是全能神吗？他真的能够统管万有吗？为什么他的百姓这么样的颠沛流离，在各地被羞辱，看起来过得还不如拜外邦神的人？亚述、巴比伦、马代、波斯、希腊、罗马、埃及都是强而有力的国家，一个接一个的来蹂躏神的百姓。请问如今我们原本是拜偶像的外邦人，为什么还要来信这样的一位神呢？这一位神到底和别神有什么不同？我们信主的人读旧约的时候，是不是也曾经想，我是不是信得糊涂了？保罗在写给哥林多教会的书信中，第一章就告诉他们，我们一起来读：因为十字架的道理，在那灭亡的人为愚拙，在我们得救的人却为神的大能。就如经上所记，我要灭绝智慧人的智慧，废弃聪明人的聪明。这样的一个宣告，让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
再把刚刚的事情重新来看，神从创立世界以来的作为，思想神为什么如此宣告。首先，撒旦诱惑神所造的亚当夏娃的时候，当他们吃了善恶树上果子的那天，神创造天地的主就已经宣告了撒旦的结局。圣经记载着说，你既做了这事，就必受咒诅，比一切的牲畜野兽更甚，你必用肚子行走，终身吃土。我又叫你和女人的后裔彼此为仇，你的后裔和女人的后裔也彼此为仇，女人的后裔要伤你的头，你要伤她的脚跟。所以在这个时候，神就已经宣告撒旦的结局，他是受咒诅的，最后神会胜过他。而洪水之后呢，创造天地的主与人立约，不再用洪水毁灭地，以彩虹为记号。这是爱所造之物的主在这个世上行事的时候，他对自己的一个自我限制，并且他留下挪亚一家，而非全然的毁灭人类，再重新创造人。这要彰显的是，神要成就他的救赎恩典的计划，不是人所能视透的。在整个以色列人的历史中，神借着摩西、先知、神所喜悦的王口中，不断地来宣告将来的事，并且行神迹奇事来证实他所说的必然要成就。他说明他将如何的拯救人脱离黑暗、死亡、罪，也宣告了世界最终的结局。其实他就是掌管宇宙万物的神，因为这一切都是他所创造的。即使人悖逆不听神的话，他仍然耐心等候，在他所定的时间里，主要亲自道成肉身来到这个世上。但是神的百姓为什么会不明白神的话、神的作为呢？我们不要忘记了，撒旦欺骗人就是要让人怀疑神的话，让人自以为能如神，如神有智慧有聪明。连神所拣选的百姓也在神行神迹奇事之后，很快的就忘记这位奇妙慈爱的神，并且他们蒙这么大的恩典，能先听到神的救赎计划，但可惜他们不但无法听明白，反而觉得是无稽之谈。其实世界的王，我们知道他当初就是最美最聪明的天使长，是耶和华所造的，但他就是想要与神同等，最后他从天坠落，不再成为天使长。当他引诱亚当夏娃的时候，他就是用因为神知道你们吃的日子，眼睛就明亮了，你们便如神能知道善恶。撒旦也让人可想与神同等，能如神一般，但是他并未让亚当夏娃知道当初他自己的结局是如何。结果我们都知道他的诱惑成功了，亚当夏娃怀疑了神的话，怀疑了神的爱，从此这个世界就有了两个声音，一个是从造天地的神而来的声音，一个是从撒旦说谎者的声音。所以当人以为这位宣告自己是创造宇宙万物的神是唯一的真神，但是看起来却似乎胜不过世上那些虚假之神的能力，胜不过世上人的智慧的时候，保罗告诉我们，神就是要让世上的智慧变为愚拙，
其实人凭着自己的智慧是不可能认识神的，神却反要用人以为愚拙的道理来拯救愿意信他的人，这才是神的智慧。我们自己是否也曾经质疑过神的智慧？是否也想过，为什么神不彰显他的全知全能，让世人不得不承认他就是唯一的神，耶稣就不需要死在十字架上了，这样不就简单多了吗？或者让我们信徒的生活经历极多极多神的祝福、恩典、神迹、奇事，让未信主的人羡慕而愿意来信，我们也不用为了传福音、为主做见证要受许多的苦。但是今天保罗要告诉我们的是，他只知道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，而他自己在他们当中却是软弱、惧怕、战兢的。在这个世界上，谁会愿意承认自己在人面前是软弱、惧怕、战兢的？我们都想把自己最弱的地方伪装起来，让人看到的是自己最强大的部分。很多人自己内在其实是极为软弱、自卑、空虚、缺乏爱，但是他在人的面前却要显露出大方、助人、说话得体、带给人温暖。这样的人只有在回到自己的角落、回到自己的家中，才脱去一切的伪装，但已经是精疲力竭，使自己更加的软弱、孤单。日复一日，已经不知道哪个才是真实的自己，一点没有喜乐，没有平安。有时候信主的人也会落入在这样的光景中，因为我们对基督徒有从人来的定义跟判断，我们仍靠自己来活出基督徒的样式。因此对基督登山宝训所言更是觉得做不到。那么为了避免自己定罪、自我定罪，于是呢，我们就否定、放弃，不认为这是主的意思。保罗在这里告诉我们，耶稣基督被他钉十字架是用圣灵和大能来证明的，叫信的人不在乎人的智慧，只在乎神的大能。从人的智慧来看这位神，我们是无法想象一位创造人的神为什么自己要成为人，还被人诬告、鞭打、羞辱，最后还要赤裸地被钉在十字架上给众人观看。这一点也看不出是一位神，看不出他是一位大能的神。为什么他不从十字架上下来证明他的大能呢？这就像保罗要传神的奥秘，要传神的大能，可是他自己在人的面前却是软弱、惧怕、战兢的。这如何证明、如何彰显他所要传讲的呢？但奇妙的，这就是神的智慧高过人的智慧之处。因为当主耶稣被钉死在十字架上的时候，死了，天地都黑暗，人在撒旦的权下，以为我们又再一次的胜过神，不但能如神，还能胜过神，但却不知这一切的作为，在三天后复活的主面前，都成为虚空，都成为捕风。因为在十字架的救恩中，那原本在撒旦手中完全臣服于撒旦，在说谎之父撒旦的手下成为说谎之人的人，
自以为自己有公义、有怜悯、有智慧、有聪明的人，神竟能够将这样的人拯救出来，臣服于主的面前，甘心来跟随主，为主舍命。这不就是彰显了神的大能高过撒旦的能力吗？神的智慧高过撒旦的智慧吗？保罗今天告诉我们，神所拥有、所要彰显的智慧，不是世上有权位将要败亡之人的智慧，乃是从前所隐藏神奥秘的智慧，就是神在万事以前预定使我们得荣耀的。神在万事以前预定使我们得荣耀的，这智慧世上有权有位的人没有一个知道的，因为他们若知道，就不把荣耀的主钉十字架上了。但这样的智慧人怎么能知道呢？我们在想，我们前面说过，从亚当夏娃吃了善恶树上的果子，神就不断彰显他的救恩计划。但神在圣经告诉我们，他是自隐的神，又告诉我们，隐秘的事是属耶和华我们神的，唯有明显的事是永远属我们和我们子孙的，为的是什么呢？好叫我们遵行这律法上的一切话。若不是神亲自向我们人显明他是一位怎样的神，人是没有办法明白的，没有办法认识的。在生命记中，以色列百姓敬拜素不认识的别神的时候，耶和华的怒气向这地发作，将所说的一切咒诅都降在这地上。耶和华在怒气、愤怒、大恼恨中，将他们从本地拔出，扔在别的地上。连不信这位神的外邦人，他们都会回答，为什么神这样大发烈怒在以色列百姓的身上，是因为他们离弃了耶和华列祖的神与他们所立的约。但神为什么行这事呢？为要神的百姓能遵行他的话。但神不像人，人因为孩子不听话，就会发怒在孩子的身上，打在孩子的身上。神的烈怒却不是直接打在人的身上，而是发在地上。他能够让地开口将人吞吃，让地不为人效力，使人经历天灾瘟疫，地没有收成，遍地饥荒，将人从这地挪移到那地。人自以为有智慧、有聪明，人定胜天，其实神一旦伸手，人就成了败亡的人。人的一生就是劳苦愁烦，转眼成空，一切都是不丰。神的救赎计划其实不是在亚当夏娃吃了善恶树上的果子才有的。保罗告诉我们，这从前隐藏神奥秘的智慧，是在万事之前就预定使我们得荣耀的。保罗在以弗所书也同样的告诉我们，我们一起来读这一段。愿颂赞归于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神，他在基督里曾赐给我们天上各样属灵的福气，就如神从创立世界以前，在基督里拣选了我们，使我们在他面前成为圣洁，无有瑕疵，又因爱我们，就按着自己意志所喜悦的预定我们，借着耶稣基督的儿子的名分，
是他荣耀的恩典得着称赞，这恩典是他在爱子里所赐给我们的。所以以弗所书照样的说，这是神从创立世界以前，然后就预定我们，使他荣耀的恩典可以得着称赞，而这恩典是他在爱子里所赐给我们的。所以这一切的计划其实是在创立世界以前，还未有人的时候就已经存在了。被造的人在自隐的神面前，怎么可能知道这一切的智慧奥秘？若不是神主动向人彰显，主动赐下圣灵，在人里面做开启、光照、说明，人怎么有可能知道？那些有权有位的人不知道，若知道就不会钉死这位荣耀的主。可见人如果只凭眼见所做出来的决定或判断，在人看再怎么样有智慧，在神面前都成为何等的愚拙。可见人的灵无法明白神的奥秘，只有神的灵、圣灵向我们显明。保罗所传的，刚刚说是用圣灵和大能的名证，而非用人的智慧委婉的言语。因为神的事，若没有神的灵，人是不可能知道的。人自以为知道，其实是一点都不知道。在约伯记中，约伯和朋友们的对话，大家印象可能还蛮深刻。他们似乎都对神有很深的了解跟认识，从他们的对话中，他们好像都知道神会怎么审判、怎么定罪，神的心意是什么。但是当神出来和约伯对话的时候，神并没有解释事情为什么会如此发生，原因是什么，只是问约伯，你如果有聪明、有智慧，你能不能告诉神，神创造世界的时候，你在哪里？可以回答这大地如何造成的吗？这些天地的定规谁定的呢？所有禽兽的能力是谁所赐的呢？约伯没有办法回答。接着神就再次用神的作为来质问约伯，这一切你能做吗？约伯最终只能回答，我们都很清楚，我知道你万事都能做，你的旨意不能拦阻，谁用无知的言语使你的旨意隐藏呢？我所说的是我不明白的，这些事太奇妙，是我不知道的。他更说了一句如今我们都知道的名言，就是我从前风闻有你，现在亲眼看见你。但是我们不要忘了，他后面还讲了一句话，因此我厌恶自己，在尘土和炉灰中懊悔。因为他发现自己是何等的骄傲、自以为是，自认自己没有犯罪，而在人和神面前说出那些愚妄的话，大大得罪神，不造就自己，也不造就人。我们今天没有办法像约伯一样面对面和主说话，但保罗告诉我们，神为爱他的人所预备的，是眼睛未曾看见，耳朵未曾听见，人心也未曾想到的，只有神借着圣灵向我们显明了。因为圣灵参透万事，就是神深奥的事也参透了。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能信主，不是因为我们比历世历代的人有智慧，
有聪明，其实我们都知道我们没有。但我们当初是怎么信的呢？是自己想通了，做了正确的选择吗？圣经告诉我们，是因为圣灵感动我们，将信心赐给我们。保罗说，我们一起来读，所以我告诉你们，被神的灵感动的，没有说耶稣是可咒诅的，若不是被圣灵感动的，也没有能说耶稣是主的。马丁路德在《小问答论及使徒信经》第三段的时候，他问这是什么意思。我们一起来读，虽然有点长，好，大家看得见吧。好，我们一起来读。我信，我不能由自己的理性或力量信靠我主耶稣基督或亲近他，乃是圣灵用福音宣召我，用恩赐照亮我，使我在真信里成圣而得保存，正如他宣召聚集世上全基督教会，并光照他，使他成圣，保存他在独一的真信里与耶稣基督联合。在这基督教会，圣灵每日多多地赦免我和众信徒一切的罪，到末日叫我和凡死了的人都复活，又赐永生给我和一切在基督里的信徒，这是实实在在的。这里再次地告诉我们，我信，我不能由自己的理性或力量来信靠我主耶稣基督或亲近他，乃是圣灵用福音宣召我，用恩赐照亮我，使我在真信里成圣而得保存。所以若非圣灵，我们没有人能承认耶稣是主，没有人能够亲近他。若没有圣灵，我们也不可能明白神的旨意，不可能认知他创造的大能，他救赎计划的伟大。但当我们被福音的恩召感动，回应并信入主的时候，圣灵就在我们的里面见证我们是神的儿女，并让我们经历圣灵的工作。在旧约的时代，有些人会被耶和华的灵感动，就大有能力，被耶和华的灵感动就能说出神的旨意，但这不是所有以色列民都能拥有的，是神的灵在谁的身上，谁才有这样的恩典。而如今，当十字架的救恩完成之后，凡愿意回应这救恩的，无论他在世人的眼中是什么样的人，是弱势团体，是很卑贱的人，是没有受过教育的人，是贫穷的人，甚至是曾经作恶多端的人，无论身份、阶级、种族，都能因为圣灵的感动回应主的恩召。那么圣灵就是人有从神而来的智慧，能明白主的话。这让我想起四海信主的过程。当初我到美国读书的时候，有人带领我读圣经来认识神的话，但后来我因为要跟四海结婚，因为他当时还没有信主，所以带领我的姐妹就告诉我说，不可以跟不信的人结婚。当下我不知道要如何回应这位姐妹，我就脱口而出，我不相信整本圣经所说的都是真的。可是当我离开他回到自己的宿舍的时候，我一个人在地下室，圣灵就让我想起彼得三次不认主的一个景象。当下我真的很羞愧，但正当我流泪求主赦免的时候，圣灵让我听到
你回头之后要兼顾你的弟兄。当下我不明白，我自己都背叛了主，我如何能兼顾我的弟兄？而且他说的是弟兄，我只能将这个经历存在心中，我不知道这个事会如何成就。而结婚之后，四海开始就挑战我的信仰，清楚告诉我他是不会信的，他有他自己的信仰，我也不要想传福音给他，不要找人来。当时我在极大的艰难当中，我唯一能够抓住的就是我的主，因此无论他如何说我都不动摇，我可以自己去聚会，自己去主日。但是当我怀孕四五个月之后，他开始倒查经班，为了要跟人来争辩这个信仰。而且他回来的时候总告诉我，查经班的人都不知道要怎么回答他的问题。但就在这样的一个时刻，他开始偷偷读圣经了。在一年之后，他在一次的退休会中信主了，因为他说当他读完一遍的圣经，他以前所相信的神不见了，他自以为有的智慧聪明在神的话语面前也被一一的击垮了。他认为如果真的有神，应该如圣经所描述的才是。因此他在退休会讲员宣讲罗马书的这个过程当中，他臣服了，他被圣灵感动，愿意臣服于神。一个月后他就受洗归入主的名，开始在查经班带领查经了。更多的经历不是依靠自己的聪明智慧能明白神的话，而是在圣灵中我们才能有这样的真智慧。他能信主，我流泪在主的面前，因我知道不是所有的人都能够像我这样幸运，这样的能够领受这样奇妙的恩典。因为在这个世上，许多自以为有智慧的人眼中，他们仍然觉得这信仰所说的是愚拙的。或许我们会问，既然主都已经成就了这奇妙的恩典，主都愿意愿意信他的人都得着这个圣灵，我们能信也是圣灵感动，福音的呼召，那为什么不是人人都得着呢？那是因为不是人都愿意信，也不是人都愿意出黑暗进入光明中。约翰告诉我们，光来到世间是人因自己的行为是恶的，不爱光倒爱黑暗，定他们的罪就在此。凡作恶的便恨光，并不来救光，恐怕他的行为受责备，但行真理的必来救光，要想显明他所行的是靠神而行。约翰又继续说，从天上来的是在万有之上，他将所见所闻的见证出来，只是没有人领受他的见证。那领受他见证的就印上印，证明神是真的。神所差来的就说神的话，因为神赐圣灵给他是没有限量的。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如今我们有圣灵在我们的里面，是蒙了何等大的恩典。我们不要回头再去做属血气的人，我们要成为属灵人。因为今天的经文告诉我们，
如今我们是有基督的心的人。保罗在罗马书中提醒我们，我们凡属灵的人，如今仍活在肉身中，仍受这肉体的影响，但我们不要体贴肉体，因为原来体贴肉体的就是与神为仇，因为不服神的律法也是不能服。并说，你们若顺从肉体活着，必要死；若靠着圣灵致使身体的恶行，必要活着。因为凡被神的灵引导的，都是神的儿子。所以我们不要忘了，我们如今在基督里的人，我们是属灵的人，而且有基督的心。这是神说的话，我们一定要相信。就是一个愿意顺服神旨意的心。所以我们务要在圣灵当中，靠着圣灵致死肉体，致死老我，不按着自己的意思行。我们要靠圣灵，按着神的心意而行。这和你是不是有人的智慧聪明，能做出正确的选择无关，而是我们都有从天上来的智慧，因为基督成为我们的智慧、公义、圣洁、救赎。或许顺从圣灵说起来很容易，但是其实这样的顺从却是常常在熬炼中经历出来的。许多的时候，我们即使知道主的心意，也清楚圣灵的感动，但我们就是不愿意放下自己的意思。我们总还是认为自己是对的，既然是对的，为什么要退让？为什么要饶恕？为什么要闭口不言？我们没有以恶报恶就很了不起了。如果我们不据理力争，人家会以为我们是好被我们是好欺负的人，会以为我们是没有能力的人，以为自己太软弱了。所以我们又回到顺从肉体的生活，听从撒旦的声音。逐渐的，我们失去了喜乐平安，凡事还是靠自己行事。生命的主早就被我们遗忘了，但是感谢主，我们会忘记神，但是主却不忘记他自己的儿女，他总不放弃我们。在神的时间里，他再次的呼唤着我们，让人惊觉自己在黑暗中已经经过了多少的日子。是神在看顾，是神在看守着我们，让我们不至于被撒旦再次吞吃，让我们仍然有回转的机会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圣灵是神赐给我们极大的恩典，在他的里面我们才能够有真智慧，在他的里面我们才有可能明白神的奥秘、神的旨意。所以我们务要顺服圣灵在我们心里的声音，回应他。即使当下我们可能不太明白，但不要忘了神的智慧高过我们的智慧，信靠他必然蒙福。今天神赐下这极大的恩典话语，让我们知道在圣灵中，我们知道我们所信的是谁，也知道我们如今成为属灵的人，我们是拥有基督的心。圣灵赐智慧，使我们能够明白神的旨意，帮助我们能够按神的心意而行。所以当我们肉体跟神的意思相争的时候，我们要相信靠着圣灵，我们可以胜过，可以致死我们的肉体，我们的老我。
愿新的一年，我们每一位信徒都能够领受圣灵所赐下的恩膏，满有从神而来的智慧，使我们在基督里更认识他，更尊他为主，一生走在他的光中，永不偏离。让我们一起祷告。亲爱的阿爸父神，感谢你不放弃我们，爱我们到底，让我们在圣灵中有从你而来的智慧，让我们成为属灵人，得以遵行你的旨意。愿你在你儿女身上得荣耀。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